My God！ 用甩爪的方式，哎，中了！再中口，再中口！运气不好，有了吧？哎，几次？你们几次中了？不少次。好，下一台。好到了，有了。哦，哎呦，十块多！这就夹到，所以我的担心是多余的。这里，这里。那我们来到了什么店？ 来到了夹娃娃的店，夹娃娃机店嘛，今天要干嘛？盘它嘛！盘它，你确定？夹跟台湾的夹是不是系统不一样啊？系统不一样，但也比较贵。那你还有信心吗？有信心。怎么说？我们的脑子的构思、爪子的下爪点都有了。现在1:2。那我今天就抓5000块，直接看我们怎么盘它。我们在上野阿美横丁。 Tokyo 上野阿美横丁，它其实很多好玩的呢。没有记错的话，两爪居多。我们先试三爪的怎么样？我们先看它调性。这个三爪怎么大、啊？超慢的，直接500，直接500。我这个卡真方便，拉头拉过来。 哎，没有拉好，它这个玩法跟台湾完全不一样啊，差别在速度啊。我这样子要是甩爪甩到头都痛了。哦。它也不能提前收，对不对？对，也不能二收。看起来很有机会哦，再拉起来一点点就好。哇，它的拉溃烫就不一样了哦。不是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想要让它躺在那个上面？对，你三爪都抓到就再见的啦。 球能够再拉过来一点点就好，你看它，它这个，哎，它已经躺上去了哦，店员帮它摆的啊，二收二收收起来，你看一爪在外面就对了，往上拼，躺过来，哦 ，OK， 有希望，这个时候呢，捏一点点就好了，还躺着，捏肚子。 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两爪在外面，看，一爪在那边，靠过来。哇！三爪的，啊，有点无聊啊。就跟你讲，要玩两爪的，所有的爪子都一样，都是两爪，重点是用两爪去操作就对。对，那我先驰援试甩服嘛。My God！ 我不喜欢你这么揪，怎么认？<笑>好，换过来这台，店员先生帮我们把3次调过来这一台了。再一样，驰援试甩服。为什么直上直下？我要先知道它速度啊。不是，你<笑>甩服大一点给你看。 它会再拉出来一点，哎呦，再拉出来，但它就是需要你花一点钱来移动。不管，我觉得我今天一定要把它弄出来。它是不是？哟，太强了！2200是多少钱？2500块。 那你觉得这个精品在里面要多少钱？六七百吧，三倍的价格。哥哥有没有说错？好啦，服了啦。单立品结算，总共加起来7200，很 OK， 5000的1000多 ，OK 啦。它其实都是正版的，正版的其实蛮贵的。所以我想问，日本的夹娃娃机的这个店可以夹吗？可以夹，但是需要技巧，跟你脑袋的构图很重要，因为台湾是三爪。 很容易符合你的台系的情况下，你OK。可是日本它都是按一步动一步就这样，它不会像台湾给你耍甩爪、哦。所以没有什么先提前收爪。对，只有我们一开始夹这小只的有，对，后面就没了。
后面我按的那个都是要用脑袋的，然后两爪大只的其实还是很吃运气，你没有溃烫，产品没有到那个洞口，都是没办法出货的。越南的胡志明的云心菌，对，很多人都在我上一次日本的影片里面下面留言说还想看我去那里夹，这不就来越南了吗？没错，虽然超爱夹又没跟来，有问他要不要来，他不来嘛，那我们就只好自己来了。对啊，好，今天我们就来越南的娃娃机店盘他，让你们知道我们的厉害。哎呦，这边夹娃娃机10000块两次，50000块11次，20万51次，那10万块等于多少？差不多快130。那50万大概是多少？1000多块。50万差不多1200左右，那就一人换50万。哦，可以 ，OK， 盘他，盘呢？50万，我们是有钱人呢。我们是有钱人，140次，哇，太多了吧？财富自由了，没爪力，起来。这不用骗的吧，根本就没有爪力啊，不动如山耶，有甩幅没有爪力，靠到下面了啊，我知道要翻的，不会收爪，我觉得放弃了，换你一台，这个也是3枚一次，虽然有爪力哦，比刚刚那台好一点，拉得起来嘛，这个要包到身体了，三拍爪就是这样子，往前推下去，1、2、3下去要动，你一定要一爪，你一定要三爪进去，不行啊，你这个甩爪加油一点好不好？哎呦，有哦，拉起来，我是觉得放弃了，放弃了，好，试一下这台，这台直接溃烫了，三拍爪，也是摸摸爪。欸，目前3台都这种 view 欸，所有机台不行就直上直下，真的是摸摸爪，目前为止3台都摸摸爪，没错，来我们换这台看看，这台爪子炮筒的，看起来应该还可以，哎呦，旋转欸，爪力比前3台好多了，好一点，有有有，直上直下了，哎呦，哎，要全包到，至少说这台抓到有浮起来，终于有一台有浮了，出了，出了，快速，还有一点卡爪的感觉，阿威。怎么办？往往这种台最恐怖了，让你觉得要出来，然后又不出来的。没错。好，换你来试试看，换我试试看。好。太扯了啦！你觉得不行就撤喽。好。哎呦！哎哎，像这种会延迟的，我有个方式，甩爪的时候，正常都是顿甩，然后按下爪嘛。对。你就是一直甩不停，然后直接下爪。哦。啊，是甩幅、欸，好像可以耶，它有二收，爪力也感觉还可以。强位，哦，大甩台，前拍爪，前拍爪，我们现在到现在一个都没出货哎，直上直下，来换你。哦，他给你一个两个爪套，一个没有的哦。对、啊、哦，所以其实越南人他们很会调机台，目标不要大的好了，我们换小台的试试看。好，哎呦，这很特别。哦，也是可以甩哦。这很特别，这也要3枚啊。啊，你投到右边的啦。这甩爪蛮好玩的。直上直下好了，不要乱甩了。扣上来。甩爪不适合在这里，对，阿威，快没了，看，你的50万又花完了，爪台给我歪掉，不要让我甩到哦，甩到了，就滚回去了，换我，我们一定要破蛋，哎，这个太危险了，哎呀。
这个应该用拨的看看喽。可以可以，用拨的用拨的，从这绕一圈，对，绕过来。哎呀，有机会，出了。哎，可以拍吗？烂东西，我们总算是出货了，拉起来。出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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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知道怎么出了。我们两个人130万，130万，一千八一千九，我们两个在台湾就可以夹多少东西出来了，1800-1900。我觉得越南的百货公司不太会做生意，真的不会做生意，但是。我们经历过很多百货公司，确实百货公司会难夹一点点，没错，可是没有到这么恶心。对，这个我们在台湾百货公司夹也随便夹，随便夹都有。对，它等于是送的，所以我觉得这间明星郡的百货公司里面的娃娃机店很难夹，有点难夹，是极度难夹，对，非常不友善，因为你直上直下都很难包到物品的。而且你看我们前几台是根本连爪力都没有。对，恭喜我们被盘了。OK， 我们现在来到了厦门的中华城新街公园。啊，本来想说在厦门来这边看看景，看看场。我觉得在大陆的好处就是，人手几乎已经是电子钱包了，对，不用带现金。37.9、100、199、399、599。那以我们的实力，我估计199，800多，差不多了，900块，差不多。那我们就先换个900块台币来玩，好不好？好。很快哎，那等于是可以玩140次，其实蛮便宜的，不好甩，斜甩，斜甩有一点点，三拍爪，不能二手，这有点难打了。看好不二手的玩法，超级大甩幅，哎，有翻的，20多块台币，那下一台，这个挡板有点高，第二台，这个挡板有点高。哦，直接带出洞口，是没有，有没有？随机保夹，对啊，可能几次就有一次这样，用甩爪的方式，哎，中了，再，在洞口，在洞口，耶，运气不好，有了吧？哎，几次？你们几次中了？不少次，好，下一台。好，到了，走了。OK， 那我们这个199块已经都加完了，总共280枚。那280枚，说实在的，这种店面其实不怎么可以甩，然后又不可以二收，它真的就是凭运气的那一个强爪，或者是你刚好全包到的那个强爪，所以好夹，可能今天运气好，都碰到强爪的人就很容易夹一堆出来。对对啊，你要单纯靠技术的，真的会花很多钱，还是要带点运气，还是要带很多。因为以前到现在，我们常常说嘛，夹娃娃就是7分运气，3分技术。没错，对，然后观念也很重要。你说，一开始进来你就要夹那么远的东西，然后你跟我说很难夹，不对，对，你本来一开始目标就是在动头了。我夹几次给你看，大概给你一些观念。好，要不你试试看。来，我们爪子一定要靠近动头，它才会好出货。我觉得我示范一下好了，先推，好，先让它移动过来一点点。我差一点点就出了，20块了。喂，30块，要出了，40块。不要让我旁边一直讲金额啊！我可以感受到我的压力，我压力很大哎、欸。啊，哎、哦，60块，这个其实不难，有没有？60块买不到啦，他一直要60块，你都不知道现在物价还蛮高的哦。希望在未来物价能够越来越低啦。我的助理也喜欢玩这个，要哪一个？都可以。哦，哎、欸，10块出货，你这叫加蛋，所以我的担心是多余的、啊。这里，哎、啊，不是，对不对？我觉得那是狗运亨通了。玩娃娃机的快乐就是这样子啊，有没有？10块钱就出，快又来了，来，我的助理又急了，哦，他要海绵宝宝，来。但柯皮现在已经有观念了，就是他知道要加动周围的。我
没有没有对到，没有对到。这样子的话，好来，我们试一下。哇，越掉越远。不是，下一台不是。这个教真的有点久。对于娃娃机完全零基础的状态下，我只能放送了。哎呦，哦哦哦，两包，两愉快。你是不是有成就感了？我已经慢慢摸索出诀窍了。会想要带夫人一起来练一下，说你的娃娃机技术吗？现在不会了，还没练好了。我觉得你今天这样子练一练，应该很快就对娃娃机很有兴趣。很少他哦，可以，我已经知道了。第一要夹洞旁边的。我一看从头到尾都这么说啊。我们可以先以这包为主，因为它最靠近洞口嘛。我们爪子一定要靠近洞口。不是，刘斌现在表情完全不一样了，完全知道怎么夹的感觉了。不是，不能玩太多次。为什么？这个会上瘾。